孙女杀了媳妇，官司上诉被驳回，依杀害直系尊亲属罪被判15年半丁验，准备入狱服刑。同住的阿公满脸无奈。我这个门黑呢，人家往门个插就对了啦，啊，这一直拽到顶，我来拽你，快去啊！这起人伦悲剧发生在去年7月，高雄大社妇人在菜市场遭到年轻男子持刀盯上，两人边跑边拉扯，妇人脖子被刺伤，送医宣告不治。当时女儿就在旁边，居然反方向跑走，跳上凶险的机车，两人逃逸。检警调查，19岁的女儿在网络上认识20岁的男友，两人爱得轰轰烈烈，脸书放闪，还宣布明年要结婚，但这段感情妈妈反对。监控手机还讥讽对方又黑又矮，伤了自尊。女儿居然教唆男友杀了妈妈。刚聊天，聊他的心态。哦，嗯，对啊。可是他还是后悔了。我说走啊，没办法，你不管我嘛是安尼在鬼呢，啊管我嘛是安尼鬼啊，对不对？小情侣笃信鬼神之说，检警事后在两人手机发现曾对话，想换掉父母亲。行凶前一晚策划买了刀子，但男友一度后悔想缩手，女方反呛不做就分手。事后行凶的男友也取得了被害人的先生跟父亲原谅，从轻量刑被判13年又8个月的徒刑，已经入狱服刑。反观女儿开庭时辩称自己失去理智，控制力降低，但法官不采信。家人事后虽然向法官求情，但他仍被判处15年半，全案定验。三立新闻王志正、洪淑珠高雄报道。